所以說，其實你有沒有忽悠甲方，你有没有真正糊弄這件事情，他有可能說不出来，但他一定能夠感知到。我感觉超哥的这个施工方一定也很容易被挖墙角。你以为这里是柜子，其實它不是啊，其實它是一個衛生間，可以這樣打開，而且這個門是可以180度的。真的不是為了我們來才收的，人家天天就這麼乾淨。對對對，只要項目沒落地，前面的所有方案都叫概念方案。其實我一點都不焦慮，每個人要找到自己的擅長的方式，而不是因為別人成了網紅，你就一定想當網紅。這是我見過的最乾淨、最明亮的這種洗衣房。是把洗衣房跟整個後勤區，包括設備間以及保姆房是連貫到一塊的。這邊就是這個設備間，但是你好像用了亞克力把它完全模糊化了，但是光又透了進來。對對對，我們不希望它是一個小黑屋，功能性呢也非常的匹配和完整。當你打開它的時候，就跟洗衣機的那些內容是完全能夠關聯起來的。那東西完全是夠放的了。對對對，這是空調口嘛，做得很隱形啊。對對對，其實在頂上的話，一是有空調，二是有升降的晾衣架。這是一個護理櫃，我們不是喜歡吃火鍋嗎？對，吃完火鍋你不用洗衣服，你放進去香香的，然後很舒服的一個狀態，真的很香，真的很香。這裡就有一個小的設備，滿足於我們烘乾完的東西就放在這裡，這裡還有相應的一些儲藏的設備。哇，大家看好整齊啊！對，其實這些內容呢都是我們設計的一部分。還有一個小巧思的點，這裡是不是有4個格子？是為了造型嗎？肯定不是，因為我們剛好不是4間臥室嘛，4間臥室有相應的使用者，不同的格子對應不同的房間。其實這裡也是柱子，是剪力牆，我們就利用它的一個側邊的關係，解決的這些問題。就沒有人家裡面會把大面積留給洗衣房。我覺得文超他是把這麼小的洗衣房發揮到了極致，所有功能都很實用。我覺得這條走廊啊，有點藝術畫廊的感覺哈。受限於這個精裝房的，它這條道路是非常非常長的，有點壓抑。對對對，所以我們第一個想法就是把它打造成一個藝廊的概念。你會發現它有很多當代的一些藝術，其實這是業主本身自己的收藏啊。那我們希望把它展示出來。其次呢，你看這裡有一條光，這條光呢又能把這個公區和臥室區給它分開。我們的地面不是單一的一個材質顏色，它其實有幾塊黑色的石材穿插其中，也算是一個空間的節奏吧。其實你的這個臥室啊，我說實話，是我之前看圖片我最喜歡的一個空間。跟客廳公共區域的區別就是它會更柔軟，而且也更具備東方的人文的那種這個玻璃幕牆啊，它原本一定有很多的這個鋁合金的構件，也通過很多的木作的方式把它給弱化下去，又借了外部的這個窗景，像一幅畫一樣。你看東方的那種人文畫不就是這種塑像的嗎？一幅過來的，我們只是把外部的這個自然的景觀當成了畫作的一部分。這個床我覺得選的也是很有安全感，這個違和的曲線。對，其實這是一個polyfoam 的床。它就是這種包裹的，給人一種非常舒服的狀態，就像一個小環抱一樣，很像是那種，就是我們的西裝這個領子的一個翻領翻開的一個感覺。對，它又有儀式感，又給人呢一個怎麼說呢，就叫照顧一樣。這個床頭櫃我之前看過，就它其實是一個咖啡桌，你把它用來當床頭櫃，我覺得也是一個很好的巧思啊。我不得不說，就是你的整個家，我現在看下來，設計語言非常的統一，但是你用的材料極為豐富，然後我們還有這麼多藝術品的，雕塑也好啊，畫兒也好啊，材料雖然豐富，但是就像老師說的，一點兒都沒有亂。風格的統一的核心是在於它的設計的主題的統一性，把這麼多看似不相干的內容如何平衡在一個空間裡面，而且跟它的氣質盡量的匹配。我覺得這個就是設計師該做的事情。其實你發現沒有，這裡其實是一個迷你吧的空間。他們兩個甚至在臥室裡面都可以非常輕鬆的小酌一杯的這種狀態。哇，好浪漫啊！對，而且你會發現它的桌面是不是很乾淨？我們把所有的收納都放置在了它更適合的這個區域，從而呢讓房間有顯得可能更乾淨。真的不是為了我們來才收的，人家天天就這麼乾淨。對。你的這個衛生間啊，感覺好像動線也是，有點回字形的這個曲線。對，其實整個
衛生間的空間其實也是被我們打碎重組的，因為原來不管是淋浴間還是馬桶間，其實它剛好又对應着我們的盥洗台。所以你現在發現，我的這個牆面的關係是剛好對應着我的盥洗區，所以它是一個完整的背景的狀態，又把馬桶間和淋浴間其實隱藏在了背後，特別是淋浴間，又跟我們的這個浴缸區結合了，因為這裡不就是江景了嗎？我們整個的這個層高真的並不高，我是有意的把它跟我們的家具的這些分界線做了一個平行設計，然後有個透氣感，這種透氣感就會給你一種感覺什麼呢？就是我的空間還在往上升，特別是在這個端景造景這個牆的上面一圈發光的燈帶。对，我感觉超哥的这个施工方一定也很容易被挖墙脚。为什麼？因為大家仔細看它的那個收口，它裡面燈帶都有倒角。所以說，其實你有沒有忽悠甲方，你有沒有真正糊弄這件事情，他有可能說不出來，但他一定能夠感知到。這個房間實際上是業主兒子的房間，是一個特別愛電競和籃球的一個陽光 boy， 所以在他的這個空間裡面，其實是充分考慮到個人追求這種個性和那種酷酷的那種狀態。作為一個男生來講，兩面都是櫃子，應該足夠他放了。你以為這裡是櫃子，其實它不是啊，其實它是一個衛生間，可以這樣打開，而且這個門是可以180度的，哇，它才不影響我們的這個通道的狀態。哪怕是打開，整個的色調包括選品，它就是跟小孩房的設定是一模一樣的，融合完美。對，原來的這個門其實是在它的側面，把門移到這邊來，讓它動衛生間的關係會更通暢以外，其實也是基於我們可以在入戶的這個地方再設置一整壁的這個衣櫃。我們有 AI 了，有一些品味比較好的客戶，我自己就可以把我的很多的靈感啪往 AI 這麼一堆啊，我就出來5個方案，我在裡面再優化一下就出來了。你會怎麼樣看待未來的設計師上的工作？其實我一點都不焦慮，是設計是解決問題的一門應用美術。只要項目沒落地，前面的所有方案都叫概念方案。其實落地才是設計師真正的硬實力。概念你可以再出的天花亂墜，我給你1000種方案好了。但是最重要，你呈現出來的效果，真正的這個能量和氣場和尺度的關係，只有你實實在在的現場才行。AI 是沒有辦法幫你感知。你對於設計師自己要不要營銷，以及要不要做一個賬號，你有什麼自己的經驗嗎？首先呢，要建立自己的賬號，不管粉絲有多少，至少別人找得到你。其次呢，就是你能吸引來什麼樣的客戶，跟你自身的狀態、你的作品是最直接的關係。那我的經驗就是最真實的去表達自己，所以說我沒有辦法在社交媒體上去過多的演繹。那既然我演不來，那我就不要去做這種拙劣的事兒，那我就願意把我做在社交媒體上不擅長的那部分的事情的時間花到我的項目上。每個人要找到自己的擅長的方式，而不是因為別人成了網紅你就一定想當網紅。那我們一定要清楚自己的角色，然後盡可能的把自己的優勢放大。你當時是怎麼想着說，我不限制自己的賽道，我這邊也做，那邊也做，會不會怕精力分散呢？其實是設計，我從來就沒把它設限，因為我覺得所有的設計它應該都是有貫穿的。如果我們作為一個專業的設計師，他應該去接觸更多的可能性，也可以通過不同的項目、不同的甲方來滋養我們對於設計的思考。因為這一點是我們從個人經歷上來說很難達到的一個全面性。